今天给大家分享用线稿一键制作产品的商业广告宣传片。我们先来看一下我做出来的效果。世界按下暂停键，而你只听到自己。每一次专注，都源自彻底的隔绝。听籁，为你开启内心的境界。总有些时刻，生活逼你加速，让你感到汗水和压力。但在那些高强度的工作中，你真正需要的是按下暂停。这是我做的两个，一个是耳机，一个是可口可乐的。用到工具就是 Sora 它是通过这个线稿自动生成了一个宣传片的视频。这个就是第二个可口可乐的。因为用 Sora 嘛，所以它会自动配上背景音乐，还有它的广告说辞。下面我们就来教大家完整的步骤。首先我们打开正面那里的提示词生成器，准备一张产品图。我准备的是这个麻婆豆腐。我们上传这张产品图，在下面输入你的产品名称，你可以输入你的产品品牌、你的产品型号。认为是门店的话，你可以输入你的店名。还有像一些活动的宣传，我们都可以用这个来制作。我这边就直接输入3天名称是炊烟里，直接点击生成。这边会给你一个分镜描述的提示词和一个 AI 视频的提示词。我们先用分镜描述提示词，然后打开极梦 AI。分镜描述提示词是生成我们的线稿的，选择图片生成，粘贴提示词。然后它这边显示了文字描述超过了800字，简单调整一下。然后图片模型呢，我们选择 4.0， 比例我们选择16:9，点击生成。如果说我们调整过后它的字数还是在800字以上的话，我们就选择 Agent 模式。我们直接粘贴我们的提示词。我们来看它给我们输出的结果。这个是理解错误了，我们是想6个画面集成在一张图里面。选择图片生成，重新再生成一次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Agent 生成出来的这个图还可以4.0 也生成出来了。然后我们在这里面选一张合适的，将它保存下来。那我们就选择 Agent 生成出来这一张。如果我们直接用这张图去生成视频的话，它是识别不出来我们的产品的，所以我们还需要将其中一张图改成我们的产品。可以用这个 PS， 如果你不会用 PS 的话，我们也可以用美图秀秀，选择图片编辑，然后将我们的线稿图上传上来，然后再将我们的产品图导入进来，把它给遮住就可以了，保存这张图片。我们打开这个网站这个结合站目前可以免费使用 Sora 这个模型。上期视频也有介绍到这个网站，大家可以去看一下如何去使用。我们上传我们刚才制作好的线稿图片，将它拖进来，然后再回到提示词那里，复制下面这个 AI 视频的提示词，将它全都复制过来，粘贴提示词，长宽比例选择横屏的16:9，点击创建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生成出来的效果。是在大城市里，每天都在快进，却常常忘了慢下来吃一顿饭的理由。那些家里的味道，好像成了最难复制的难题。直到有一天，我找到了那缕熟悉的烟火气。就这样的一个制作方法，做出来视频不是很满意的话，我们可以重新生成，或者也可以让这个提词器重新再生成一个版本。这个视频的右上角是有水印在里面的。下一步我们来去除视频上的水印，视频零损位将它保存下来。我们打开这个去水印的网站，选择智能擦除，然后上传我们的视频，选择下一步，在这里选择手动选框，然后将这个水印给它框选起来，开始擦除。可以用键码平台去白嫖这个网站好了，我们来看一下，的味道好像成了最难。右上角的水印已经被擦除掉了我们可以下载视频，将它保存下来。感兴趣的朋友可以去试一下细节方面呢自行打磨。以上提示词和软件的教程我都已经整理好了。我是10月，低调学习。